出去，把你的饭菜一起带出去。哎啊、松开！嗯，你别生气了。我再说一次，松开。我知道我错了，要不然你打我也行。苏北，不要说那些没有意义的话。我跟你早就已经。 我们和好吧。 查到了什么？这是你要的证据。顾承泽投资失败的事情被老头子知道了，现在正被关在家里。我原本以为他只是跋扈了一些。 没想到他会做出这样的事情，还有桑兰服装的事情。对不起，跟你没关系，谢谢。能帮到你就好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顾经理现在应该在顾氏。 这是幻真楼下，跑的可真够远的。这儿的咖啡好喝呀，人也好。顾二公子再不回去的话，顾承泽恐怕又要找你了。那我就先不打扰二位了，我先走了。你很闲吗？ 你以为你说你要走了就不用工作了吗？你吃醋了、啊？我来找他是为了顾承泽的事。你找他干嘛？不用跟我解释。我只是好心提醒你，我们俩还没有离婚，随便找陌生男子，不太合适。那，你要是见陌生女人呢？我什么时候找？ 我那次不一样，我觉得一样，因为我吃醋，所以啊，这次我们来两抵消。你以为这招对我有用吗？我还没原谅你。嗯，好、啊，陆总，您慢慢气，我受着。 顾总，你今天真帅。谁这么吵啊？滚！干什么、啊、你们？顾承泽，你涉嫌一场商业欺诈，请跟我们走一趟，配合调查。东西我已经交给警方了。顾承泽在下午的时候就已经被传唤拘留了。 顺便把他挪用公款的事一起报了，算作利息。不过，顾言怎么会帮你啊？算不上帮吧，互利共赢。对了，陆南追的怎么样？还在努力，不过初见成效。